对吧 ？OK 吗？又是你，昨天又是你，台湾何思思台湾彩姑进香团。唉，真的有什么偶像，有什么粉丝啊？是啦，咁今次呢话明讲回忆啦。咁我相信呢入呢度呢，即我见到我观察嘅，我一路喺台上面。咁我见到呢有啲就某啲歌呢就识唱嘅。某啲歌呢就唔识唱嘅。有啲呢就全部歌都识唱嘅。咁大家自己分辨嗰啲年龄啦吓。咁不过对我嚟讲呢，无论你哋系新嘅朋友，又或者是跟随了我很多年很多年的朋友，对我来说是一样那么珍贵的。既然有新朋友，不如我们就由最初我踏入这个乐坛的那一只碟的某一首歌去讲起，好不好？刚才唱了一只，这一只也都有一个特别的意思的，虽然它不是一首大家好熟悉、好熟悉嘅歌，但系因為佢係唔係小丸子啊？係小丸子又有心事。中央諸多鬼主意啊！好啦，心息啦嚇，你哋冇啦，自己翻去聽聽碟啦。如果有買到嗰只 EP 啊，話我係講緊我第一隻創作俾自己嘅歌曲。喂，搞錯啊，香我咩態度啊？哎呀，太過分啦！好難㗎，一個卡通歌手突然間可以轉型咗一個搖滾歌手，俾啲掌聲啦，大佬！你知唔知幾難啊？轉呢個彎成 U turn 咁樣㗎。好啦，我哋言歸正傳，送俾大家呢一隻我第一隻寫俾自己嘅歌曲《與別不同》。笑看风，能游戏作曲，从眼转一灿烂能做到。而同样是我，难同受爱错。他能诚意接触，而能够看透，情人全部意愿能办到。而同样是我。错，练习一风帆亦会成风，偏偏天天在用功，爱情难练到，但路没酬报，唯独这爱慕。同时错恋过，同样伤透，看朋友总。同时都经过同样争斗，我未有试过爱过，最终一照旧，在同样感受，在同样等候，没同样的报酬，仍一一分。
谁已接触而能够看透，情场全部已愿能办到，而同样是我，但同样结束。练十日补灵亦会全装，偏偏天天在用功，爱情难点到，勤劳活臭补，唯独这爱慕。是初恋过，同样伤透，看朋友终于开心地拥有，同我一个渴求，谁得庇佑，找到对手。同时都经过，同样争斗，我未有试过爱过，最终一照旧，在同样感受，在同样一一奋斗，那里投诉不同酬，那儿公正，即使我同过，那个